Radio Jungle. Audio Jungle. 韩国外交部5日说，针对驻韩美军费用分担事宜，韩国和美国谈判代表将于下周启动第二轮谈判。韩国媒体报道，韩美两国在首轮谈判中分歧不小，预计后续将有多轮谈判，较以往更为艰难。4月7日，新华网1946年出生的生意人、政治素人、美国总统特朗普，今年也是72岁高龄，目前正在四面树敌，到底还能撑多久？韩国是美国的盟友，按照韩国外长康京和的说法，在美军费用分担方面，韩国可谓是美国的典范盟友。尽管如此，特朗普还不满足，还要韩国 100% 负担驻军费用，否则美军可能撤离。很显然，特朗普这是用美韩联盟对韩国进行威胁，但韩国表示一定尽力获得让国会和民众能接受的谈判结果。可见特朗普对韩国不讲人，韩国可能会对特朗普不讲义。其实美国前国务卿蒂勒森早就说过，韩国承担的驻韩美军费用够多了，美俄关系一直磕磕绊绊。4月6日，美国宣布对俄罗斯实施新一轮制裁，包括38名个人和实体，无疑美国又将遭到俄罗斯的强烈回击。在间谍中毒问题上，美国不分青红皂白，选边站在无理取闹的英国一边，带头驱逐60名俄罗斯外交官，遭到了俄罗斯的有力还击。特朗普一方面希望与俄罗斯改善关系，一方面不断对俄罗斯进行制裁，不仅让人搞不懂特朗普是什么人，就连俄罗斯总统普京都可能对特朗普失去耐心。特朗普宣布提高钢铁和铝材关税引爆的贸易战，目前正在世界上蔓延。可以预见，这场由特朗普掀起的最近20多年规模最大的贸易战，美国必定是最大输家。确实，只要把美国打痛，只有把特朗普打哑，美国尤其是特朗普才能长记性，以后才不敢肆无忌惮。美德关系以前一直很好，尤其是奥巴马时期，奥巴马还与德国总理默克尔建立了很好的私人关系。然而特朗普上任后，美德关系下降至低谷，特朗普拒绝与默克尔握手，已经深深地刺痛了德国。默克尔曾在多个场合表示，欧洲国家必须走出依赖美国的路子，可见以德国为首的欧洲国家正在疏远美国。特朗普四面树敌，特朗普之下的美国正在走上孤家寡人的道路。特朗普这个72岁的老头到底还能撑多久，也许不是大家关心的问题，但美国的未来何去何从，不仅是美国民众担心的事情，也是国际社会关心的事情。毛开云。